few extra days. 早安，又是匆匆忙忙出门的一天。Oh my god！ 英国的风真的是要把我的魂都吹跑，难怪英国人不撑伞，伞都要散架了。太可怕了！我刚冷到竟然有一个念头想要穿发热裤了。那他们的屁股会不会冷啊？很冷欸，这个水。我现在看起来超级狼狈，雨下超级大，公车根本挤不上去。今天下课跟朋友一起来 Costco， 怎么会在英国的 Costco 看到蚵仔煎呢？这个看起来很像狗狗吃的零食欸，那个肉条。我们真的买了一大车，然后这个小姐已经犹豫了800年，要不要买这个倒数日历，玩一下这个倒数月历。这么大只的玩偶，到底谁会买回家？是的，他又回来犹豫了，真的好好笑。今天是英国的 Bonfire Night， 这个酒吧有活动，据说是之前有一个天主教徒试图炸毁国会，但失败了。后来人们会燃放烟火，点燃篝火，庆祝那个阴谋没有得逞。这里也可以吃吃喝喝，我们都没有吃晚餐，所以决定先去觅食。这个 barbecue 真的闻起来超香的，很多人在排队，不排除因为这是这里唯一的热食。它真的就是超级简单的汉堡，还要自己挤酱料。这个就是篝火啦，远远看真的很像火灾，近近看也是很像火灾。第一次看到这么大的篝火。我们还买了苹果啤酒，它有很多种，我们一开始还不知道怎么念，用拼的，超级好笑。店员也是人很好，教我们怎么念。放烟火啦，本来这边进来要门票，害我小 murmur 了一下。但是他的烟火放了整整半个小时，我第一次看烟火看到脖子酸，我能接受他收我门票了。这个可以，你按照录音，我故意的。啊！我们现在看完烟火要回家啦，耶！又是一天下课，来吃学校里的中式自助餐，看起来没有很中式啦。对啊，这盘子偏脏。这个感觉好吃吗？不晓得。踹，这个鱼感觉不错。对啊，你要不要？要。好。假日趁天气好出来晃晃，直接搭一个摩天轮太夸张了吧？不愧是圣诞节的氛围感。记录一下这莫名其妙的拉面，我想看一下它的面分明就是泡面。再回去，好的，不要抱怨，这里是英国。吃饱到处晃晃，根本才11月，圣诞气氛就已经很浓了。捕获一只伊菲很爱的史迪奇，让它漂洋过海回台湾。然后我就发现了，我请问这是哪位？毁坏我的童年，贝儿真的不长这样。我真的不知道要说什么了，这只猫看起来快要被掐死了。Remark 的睡衣到底要多有创意？它甚至还有止滑垫。这个真的超酷的，木偶在唱歌哎。买贴布的路上遇到很可爱的拖鞋，圣诞节所有的东西都是在骗人消费。幸好我是很理智的女孩儿，找到目标人物，看起来是本酸痛超人的救星。在台湾肌肉酸痛，在英国还是肌肉酸痛。晚上来看大宝贝的演出，第一次来学校剧院，好多人。我后来很骄傲地跟他炫耀，我一下子就找到他的名字了。表演还是以芭蕾居多，学校社团可以这样演出真的很厉害，也是有各种不同的舞蹈。这堂课其实蛮有趣的，我们有免费的咖啡，老师还在那边玩猜猜乐。晚上回家的路上看到圣诞市集了，摩天轮也完全搭好了，好漂亮啊！
而今天我又要跟鹏鹏一起去伦敦了，希望火车不要拖后腿。我真的从此不会再抱怨台湾的火车。这是什么好久没看到的东西？我真的太开心了！成功抵达伦敦火车站，依旧很多人，我真的一直紧紧抓住我的包包。火车站也有圣诞树。抵达我们的酒店了，看起来好像比较像民宿。到底是这个灯光真的是非常的有趣。这就是我们的房间，其实蛮大的，但就是在地下室。填饱肚子的路上看到还没亮的天使灯，吃完饭来看一定很漂亮。过于多人了，太多人了，大概要等365天吧。那个转转机看起来很可口。后来又换到一家泰式餐厅，假日出门玩还是要先定位，我们都已经饿坏了。这个面其实真的不错吃。我觉得蛮好吃的，蛮好吃的。门口也是有可爱的圣诞树。开灯了，去拍照。这个天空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太梦幻了吧，就好像真的有小天使飞下来一样。Christmas Drop， 这是蚂蚁人的天堂吧？这里的圣诞氛围真的跟台湾不能比耶。这是什么可爱的小废物？我真的会原地发疯，好可爱！你猜这只多少钱？12磅吗？8磅啊！你抢钱了，抢钱了！哈利的，还有酱油，它好可爱，它其实做的很精致哎，有吗？还好，放回去。好想要买壁炉回去，这真的有圣诞老人送礼物的感觉耶！这个糖糖看起来就很甜，甚至还有卖一大堆圣诞树。Disney 真的是非常的多人，超级梦幻的感觉。Beauty and Beast 的杯子超可爱，Rapunzel 里面的杯子。Yugi， 你有看 Rapunzel 吗？那中文是什么？乐佩。你们没有觉得这一件很像安娜贝尔的衣服吗？有一点。每个人发一顶圣诞帽。这也是伦敦很有名的面包店，但我们太晚去，几乎都已经卖完了，没有买到我最想吃的奶油吐司，但还是买了巧克力的面包。我真的要笑死 ！Jellycat 的店员太有趣了。Selfridge 今年跟迪士尼合作，满满的迪士尼元素，连百货公司外面也都是迪士尼装饰。沙丁鱼罐头，晚上看真的好漂亮。百货公司外面的展示橱窗也全部换成迪士尼。前面那根大棒棒糖是怎么回事啦？真的太夸张，好好笑。圣诞市集 No.1 里面甚至还有溜冰场，看起来就很好吃。溜冰是英国的国民运动吗？每个人看起来都是高手，我只会负责跌倒而已，真是羡慕。圣诞市集 No.2， 好多大铃铛，太漂亮了吧！这个乐高也真的是太有才，这个蛋糕真的不要看起来这么好吃我真的不想在英国变成小胖妹。圣诞节热红酒一定要喝的吧，而且天气好冷，很适合冬天。对，很暖和。据说很好吃的汉堡，我们的晚餐。准备坐地铁回酒店啦，虽然3个人，但还是不敢太晚在街头逗留，英国治安太可怕了。英国地铁的坐垫也是相当可怕，要不是真的累坏了，我们是绝对不会坐的，真的超级好笑。我们每个人都用最小的接触面积在坐。然后嘞，有只猫。早安，今天太阳超大，天气超好。吃早餐，他们每天都陪我吃想吃的东西，好感动。对食物虎视眈眈，昨天晚上真的没有吃什么。我真的好喜欢吃英国传统早餐，这家真的蛮好吃的，而且分量很大。倒到茶喝这个，我觉得我灵魂得到了净化。昨天晚上半夜还在吃洋葱卷，没有资格讲这种话。但是薯饼好吃很好。但香肠好吃哦。大英博物馆
是免费参观的，但是要记得网络上先预约。哎，好亮，看不到。博物馆里面很大，有英文的地图，没有中文的，但是在进去的左手边有卖中文的导览书。博物馆里的图书馆，这是罗塞塔石碑，上面刻了很多不同的语言，是解读古埃及象形文字的关键文物。古埃及的历史真的很有趣。那 King， 但他作为 King 的下巴已经断掉了，他的下巴一横一竖，到底在讲什么？好酷哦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下？好酷啊！那如果遇到我这种搞威的那个雕刻，比较，你等一下，我还没跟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请问这是坐垫吗？他们已经有坐垫的意识了。对啊，我真的很抱歉，但我想到一拳超人。6块腹肌 ，Oh my god！ 我录下来了。他怎么把一整块的石头雕成这样？非常的可爱，碑文的杯子嘞！天哪，袜子啦！真的可以再提花一点。这里面是真的有刺哎，超酷的。有非常非常多的 postcard， 超赞的，超酷，超赞，这很值得纪念，这超有梗。到底谁会跟他们去洗澡啦？真吓人欸！我们来伦敦其实是来看舞台剧的，是今年新出的《饥饿游戏》的舞台剧，超级喜欢。我们还买到会动的座位，超级开心。11月结束啦，大家拜拜。